那种小小的碗的那个产品，然后更换这种方盒这种，就是说要把这个主挡光电一个位置，然后这个前主挡移到外面去。主挡光电，这个叫前主挡，前主挡光电，然后它这个位置就是，跟对面的那个反光板，调到正好对着就可以了，它两个对着，正好对上就可以了，这是这个啊，还有一个就是，触屏主挡，触屏主挡这个光电，这个光电要移到这个位置来。这一个触屏阻挡的这个光电要跟也跟是对面那个反光板对上就可以了，对面有个反光板。把这个螺丝，就把这个后来的这个螺丝，全部要松掉。这边还有。跟这个盒子的宽度一样，前两边要，就保证这个盒子在这个面板的中心位置居中。也不能传太宽，把这个盒子能送上来一个就可以了。锁紧以后，这个盒子，第一个盒子要顶着这个主挡，这个主挡的位置。然后这个四个盒子一个一个排过来，还有四个盒子，然后通过这个盒子的位置来调整这个挂烫头的位置。这个挂烫头，这里螺丝松开，这个要稍微这个要松一下，要把这个管子要转一下，不然跟这里干涉了。然后调到这个就要调到最大位置，调最大位置，然后把这个螺丝锁紧。然后这个挂烫头也跟那边一样，也要调最大位置。中间两个挂烫头就是在中间中分就可以了，平均分就可以了。这个挂烫头放了一个标记，这个标记就是它这个包盒子的一个位置。动力部件的点开以后就可以进行自动运行，就是它这个里有一个平等切换，这边是一个二，你看刚才那个光盒子是平等是一，切到一，点上回车，它那边就切换好了，点击一下